小耳时间，这是2025年的第一位大青烧啊！这大个慕斯达的跟吊钩搭配一个小白卷尾，环境多好，水底下都是尾子，太阳鱼、鲈鱼都不少。一天用了一个小微物竿啊，这来搭配小饵来钓。用一个白色的3厘米的小卷尾，这是3.5的一个小螺丝踢尾啊，螺纹踢尾，光面小踢尾。户外野钓钓翘腿、青烧、红尾这些都很好用啊。玩黑坑、管理塔、钓内型这些鱼嘴比较小的鱼啊，像那种小太阳鱼，这些柳根啊，或者是养螺都可以用啊。一天咱们来实战用一下。OK， 因为今天使的是微物装备网，配了一个1000S 的防坑龙，线用的也很细啊，0.4的皮线，配的一个1号的前导。因为现在还是早晨，水比较凉，线径细的同时能更好的这个感知到鱼口，前方这个10公斤的尾子它破一开。一口，也是喂鱼时，漂亮！哇塞，这是2025年的第一位大青烧啊！这大个慕斯达的跟钓钩搭配一个小白卷尾，这个鱼比较新，用我的迷你小空鱼器。哇塞，这个挺不小的哇，25有的，漂亮，放下啊！